今天早上大约9点多钟的时候呢，应小薇呢是搭着囚车被提到了北院哦。原因是因为他今天早上10点50分的时候准备要开延押庭。这个延押庭呢，其实他的律师呢也会到场哦。主要是因为呢，他在羁押期间呢已经2个月快要羁押期满了，在期满之后呢，必须要做出延押的这个裁定哦。那么检方呢，刚的在这个前几天呢，也已经提出了申请延押的申请。同一时间，跟应小薇是共犯的沈庆金其实也被延押了。昨天呢，在开了延押庭的时候呢，沈庆金的延押庭开了大约4个小时，4个小时之后呢，沈庆金直接还押。那么检方呢，将会在审完2个人的延押庭之后呢，29号之前，也就是他们的羁押期限关满之前呢，来做出整个完整的裁决，才会对外公布到底是不是确定延押哦。不过检方会做这个动作呢，其实让一般的这个法界的人观察呢，会有一点意外哦。本来都觉得说是不是押两个月的期间呢，就准备要侦结起诉了，但是呢，整个现在战线呢直接拉长哦，准备说再延押2个月，最慢呢是12月29号之前会侦结起诉，因为延押的期限呢只能延押一次哦。那么整个金华城案呢，到目前为止呢，除了原本在审理就是其他相关图例啊一些这个会议的过程之外呢，现在呢在主要追查就是金流的部分。金流的部分呢，今天廉政署呢也持续约谈了相关的证人来进行约谈，那么也将持续在这个台北地方法院还有台北地检署来为您掌握最新状况。